双铅钓法的好处在哪里？为什么我经常要用双铅？首先，咱们在用双铅的时候啊，上面一个铅是调漂的，下面那个铅是躺底的。我们拿上面的铅去调浮漂的满目，然后拿下面的铅去躺底，这样的去钓。我们的饵料状态是2个饵料躺底，鱼在下面吃钩，铅是这样的滑动的。那么我们有些人说了，大跑铅是不是一样的？大跑铅不一样，因为浮漂上面还有我们的牵引力没有卸完，它会把这个铅这样子给它提起来，因为浮漂有浮力。那么这个时候我们铅和我们的钩子是同时走的，双铅上面的铅拿浮漂稳定它的浮力之后，铅是在下面，鱼在吃钩的时候它是会滑动的。那么很多人在问双铅去钓鱼的时候，那下面那个铅那么重，会不会到泥巴里面去？当然是不会的，因为我们台钓在水里是一个钩啊，这样子躺在下面一个钩轻触底。那么我们的双铅它是在水里是这个样子的啊，是这样子的。鱼在吸钩的时候，为什么很多人在我直播间去看我的视频的时候，就是现场直播的时候，那个口很大？来，现在我们看一下，鱼在这里只要轻轻的一吸，咵，这个地方有2公分。那么我们在钓鱼的过程当中，浮漂一般是露的2目，甚至2目半、3目，只有这种大动作。只要是鱼吃口，都是很明显的漂向。它针对所有南北大个体的底层鱼种，吃口稳当、清晰啊。也有很多钓友在钓鱼的过程当中得到了验证了双铅钓法的它的一个灵敏度和它的一个浮漂下沉的一个快感。那么还有很多人说，为什么我们的双铅一定要用大力马的线？首先，大力马的线它第一柔软度好啊，柔软度很好，还有一个它的拉力值很强。比如双铅钓法，我在直播间经常跟大家说过的，2号的主线配 0.2 的大力马，最大不要超过 0.4 的4边的线就够了。因为我们的双铅钓法它不可能是不像我们的台钓一样线很大，它是一根主线通线到底的，2个钩子在下面，鱼在下面讲饵吃的时候，这样子产生一个滑动，跟主线的影响力是没有一点关系的。因为我们的浮漂它已经把我们的线给它牵直稳定了之后，这个时候我们出的口是相当大的。那么还有一些钓友说，为什么我们要吃铅小一点的浮漂？因为小的浮漂它的体积小，牵引力小，鱼轻轻在吃的时候，它的动作会变得更加的浮夸。那么好像我们在用的这种双铅钓法的时候，比如现在我们的7.2米的杆子，那很多人说杆子小、钩小、线小，鱼口给的真实。那么我试问一下，现在钓起鱼现在都很卷的，那么我们的浮漂该怎么样去选择？但是我们的双铅钓法依然可以选择一个我们吃铅1克多的漂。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有大铅去代替下面有一个4克、5克的铅，然后上面有一个1克多的铅。我相信只要是有基本功的钓鱼人，直接抛出去5克的铅，它是能抛得出去的，那么就好过于台钓。胆子线现在我们在自然水域里面，它都是返璞归真的，因为所有的鱼在下面都是捡食的野生鱼，它不像因为我们的台钓，大家想一想，所有在钓台钓的时候，你调4钓2，调6钓2，调5钓3，总之不管搓饵拉饵，它肯定是你的长子线有一个躺在底下的一个钩触底。那么我现在问你们，你们在钓鱼的过程中下钩吃得多，还是上钩吃得多？